林晨，你这话说的可没规矩。你在公司的时候，这云端助手的小程序你就开始写了吧？虽然是你下班后淘坑的，可你用的技术脑子那都是在公司培养出来的。现在这小程序在应用商店爆火，光广告费一天就好几千，按理说这收益公司也该占大头。就是林哥，咱们组平时对你不薄吧？你这小程序能火，也是沾了咱们大厂的光环。如今有风投看上了，想花300万买断，你总不能一个人吃独食吧？王总今天来是给你指条明路。王主管，你这话我不爱听。半个月前你们逼着我家陈子走人的时候，不是说他能力不行，还让他背什么数据泄露的黑锅吗？当时连个 N1的补偿都没给，现在看他自己熬夜写的东西值钱了，就跑来说是公司的，当劳动法是擦屁股纸啊！老东西，你骂谁呢？谁不要脸我骂谁！行了，王总，犯不着跟个乡下老头置气。说，我们也不是要抢林哥的东西，就是想着这代码毕竟是林哥在职期间构思的。这样，那300万的买断费，公司拿250万，剩下50万算给你的辛苦费，这总行了吧？50万？哼，这买断合同要是真签了，核心代码交出去，以王建国的尿性，转头就能以泄露公司商业机密为由反手把我送进去。别说50万，1分钱拿不到还得倒赔，这哪里是来分钱，这分明是来抢劫，顺便要我的命。你们这是明抢！陈子每天熬夜敲键盘，头发把把的掉，你们出过1分力吗？老头子，你懂个屁的互联网，边待着去！林晨，我把话撂这儿，你要是不签版转让协议，法务部明天就发律师函，到时候你不仅1分钱拿不到，还得进去蹲几年。林晨，250万今天要是拿不出来，你们父子俩就等着流落街头吧。现在怎么办？系统 OS 检到宿主遭遇极端不公事件，情绪波动稳值已突破临界点，触发逆运悖论选项。这怎么回事？时间停止了，这破木匣子怎么在发光？丁，宿主可通过千纪祥进行跨时空投资。结算规则：若投资项目在异时空产生亏损或无收益，宿主将获得亏损额度的100倍返还至现实银行卡；若投资项目在异时空产生盈利，将从宿主现实资产中按1:1比例扣除盈利等价金额；若宿主资产清零，则判定破产。亏钱返现100倍，在这个干什么都容易赔钱的年头，亏钱还不容易吗？好啊，不就是250万吗？我给你。你说什么？但是你以后都别来烦我。你在想什么？我们哪有那么多钱？爸，你等着，3个月后你儿子成为首富吧。只要随便买点垃圾，扔进这个能连接异时空的千纪匣，让对面的人觉得一文不值，我不就能分分钟100倍返现，彻底躺平？这种现代工业流水线上的廉价垃圾，扔到古代顶多被人当成奇迹妙挖的破烂，根本不可能产生商业价值。只要判定无收益，立马就能拿到几百块返现。今晚高低得给自己加2个鸡腿。丁，本次跨时空投资结算完成，投资标的：塑料打火机板个，塑料双面镜一面，成本估值3.5元人民币。来吧，我的100倍返现。目标人物利用2件物品成功套现大圣年间白银500两，折合现代购买力约人民币35万元。判定投资产生巨额盈利，回报率高达1万，惩罚执行，扣除宿主现实资产35万元，检测至宿主当前银行卡余额为14万5千元，已全部扣除，当前余额0元。宿主已进入破产倒计时，若下一次投资仍未产生亏损，将彻底抹杀系统并附带厄运惩罚。我操你大爷！350万，2个破塑料玩意儿在古代卖了500两银子。对面那帮古人是没见过世面，还是脑子进水了？这他妈哪个神仙操作出来的？这是什么地方？掌柜的看清楚了吗？这可是西域极西之地昆仑仙山传下来的琉璃无垢镜，你看看这清晰度，这光泽，莫说大圣，便是放眼天下，找得出第二面。苏姑娘，这等神物，您当真要死的？这背面虽非金玉，但材质奇特，触手温润，简直是无价之宝啊！半个月前，
我还是苏家任人弃婴的孤女。父亲玉海三死后，狠毒的二叔为了霸占铺面，将我锁在柴房，意图让我自生自灭。借着火光打量四周，天无绝人之路。既然老天爷给我送来这些奇物，我绝不能就这么等死。这大半夜的，非让咱们哥俩守着个半死不活的弃妇，真是晦气。听说主母明天一早就要把她沉塘了。嘘，你小子少说两句。里头那位好歹也是正经抬进门的，这要是怨气结了化成厉鬼，第一个找的就是咱们。我哥，你别吓我啊！这后院本来就阴森森的，听说以前那个投井的丫鬟晚上还经在这附近哭呢。所以啊，咱们就在廊下待着，别靠近那扇门，只要熬到天亮，交差就行。二狗，你看那是什么？鬼火！不可能吧？我死的好惨啊！拿命来！有鬼啊！丫鬟索命来了！快跑！快去前院找一下这个大道士！今日之辱，来日必百倍奉还。500两，少一个铜板，我立刻拿走去对接的周系当铺。别，500两我出。琉璃无垢镜，无价之宝，大姐，那是我在拼夕迷上9块9包邮买的，还送了一把梳子。不仅没赚到钱，连辛辛苦苦攒下的1万多块钱也被系统扣光了。下个月房租怎么交？泡面都快吃不起了。不行，绝对不能就这么算了。系统说了，只要投资亏损，就能百倍返现。现在我光脚的不怕穿鞋的，只要下一次投资能让这个叫苏婉桃的女孩亏得血本无负，我就能彻底翻盘。直接给她送垃圾？不行，事实证明，现代的工业垃圾在古代就是降维打击的黑科技，随便稍微包装一下就能卖出天价。必须给她送一些在古代绝对行不清、严重水土不服，甚至会引发巨大灾难的东西。对啊，商业理论，大圣朝那是什么环境？那成农规矩，重农抑商，讲究的是宗族关系和传统的行会规矩。我要是把现代这套资本家盐剥削人的缺德力交给他，让他在圣朝搞什么古卷子截录、杠杆融资，一个古代少女拿着500两去硬淘，绝对会被啃得连骨头渣子都不剩。一旦他亏光了那500两，系统判定我投资亏损，到时候百倍返现。苏姑娘，为了哥们儿发财，只能委屈你当一回破产少女了。去吧，我的破产秘籍。欲成大商，必先破局。何谓破局？
垄断业，下层商人赚差价，中层商人做品牌，上层商人做标准，绝顶商人做生态。父亲经商半生，赚的不过是辛苦钱，二叔用的全是下作手段。可这天书里讲的，竟是我闻所未闻的大道。神仙，这是神仙在指点我。恩公在上，小女子苏婉堂蒙恩公赐下神物救命，又赐天书指路，婉堂定不负恩公所望。我必将这天书上的商道发扬光大，让那些欺辱我、轻贱我的人全都付出代价。这空调是不是开太低了？他根本不知道自己亲手在圣朝放出了一个怎样的商业怪物。大哥死了，那碍事的侄女儿也被我关在柴房里病死了。这日进斗金的苏氏老号，终于彻彻底底成了我的囊中之物。二爷，对面街角新开了家七巧阁，这2天动静挺大，说要卖海外仙山的奇物。装神弄鬼，咱们南大街什么好东西没有？去，给我盯着点，要是敢抢咱们的生意，就找几个破烂去砸了。小姐，咱们真的要这么做吗？那500两银子，您花100两租铺子，又花300两散布传言，现在只剩不到100两，连货都没有，拿什么卖啊？阿贵，天书上有云，最高级的营销卖的不是货，而是期待。只要有他在，咱们不仅不需要花钱进货，还要让这清平县的达官贵人们排着队给咱们送钱。疯了吧？什么破镜子？还没看到货就要先交50两定金？50两，够买个小丫鬟了。就是，这摆明了是坑钱的骗局。散了，这种黑店迟早倒闭。我当是什么高人，原来是个想钱想疯了的傻子。这种做生意的法子，在咱们大圣朝那是自寻死路。听说你们这里有比我那铜镜清晰100倍的仙镜，拿出来瞧瞧。掌柜的，多少钱？不要了！刘夫人，刚才告示上写的很清楚，本店采取预售制与会员制，这面是样品，不卖。您若想要，预先交50两办理黑金逐处，下个月初1平处参与竞价。我出100两，现在就要！抱歉，规矩就是规矩，天书有云，无规矩不成方圆，无门槛不显尊贵。好，我办，给我记上头1个号！二爷不好了，那家店半天就收了1000多两银子，而且我刚才看清楚了，那掌柜的虽然蒙着脸，但身形和声音像极了大小姐啊！不可能，那小贱人早就死在柴房了！给我查，去查清楚他们到底卖的什么妖法！是，小人这就去。系统，结算一下那几本商业功法在圣朝造成的经济损失吧。我估计那傻丫头现在已经被抓进大牢，或者被人打断腿了吧？哎，罪过。等我拿到返现，我一定多给她烧点纸钱。林晨，你个穷光蛋，赶紧给我交房租！催什么催？小爷马上就是百万富翁了。丁，跨时空投资2次清算完成，投资标的商包专强创立建立巧格品牌，半日内吸收无息定金1500两白银，折合人民币100万元。判定投资产生超巨额盈利，惩罚执行，扣除宿主现实资产100万元。警告：宿主已陷入深度负债状态，系统已开启强制还款模式，宿主每日需承受穷神畜生厄运，直至负债清零。100万，半天时间，这他妈是个古代村姑，这他妈是华尔街之狼穿越了吧？拿着老子手抄的破理论搞预售和盲盒，大圣朝的韭菜这么好割的吗？林晨，你上个月房租拖了3天了，再不交，给我卷铺盖走人！苏婉商，苏姑奶奶，你是我亲祖宗，你别赚钱了行不行？
你再转下去，我连睡天桥底下的纸箱子都要被收走了。不行，必须下猛药 ！KPI 与末位淘汰制，还有杠杆做空，我就不信了，这种连现代社畜都扛不住的资本家剥削制度，你能玩得转？大圣朝的伙计要是被你搞什么 KPI， 非得把你店给砸了不得。做空市场，在古代搞金融杠杆，稍微出点岔子，就是满门抄斩的罪过。毁灭吧，赶紧破产吧！一个黄毛丫头，靠几件海外奇物就想在清冯县立足，做梦！你这侄女既然没死，还跟你打擂台，那我就帮你一把，传令下去，商会所有铺切断乞巧阁的一切原材料供应，不论是木材、复币还是日常用术，谁敢卖给他，就是跟我周玉苗作对。多谢周会长，我这就把商品权限降价30%，用咱们的雄厚资本活活拖死他。小姐不好了，周家和苏家联手了，咱们现在连做包装匣子的木料都买不到，而且他们降价倾销，咱们原本想推出的几款铜首饰根本卖不动，那些交了定金的客户也有人来闹事要求退钱。恩公给的天书果然字字诛心。阿贵，你去告诉那些伙计，从今天起乞巧楼实行绩效考糖制。绩效考核？底薪减半，但卖出1件物品或拉来新客，提成2分利，实行末位淘汰，最差的直接卷铺盖走人，业绩最好的我分他1成干股。小姐，这规矩太狠了，伙计们会造反的。重赏之下必有勇夫，我要让他们知道，在乞巧阁，只要拼命就能改命。客官里面请。咱们店里有免费的热茶点心，您随便用。夫人，您带上这只簪子，简直就是天仙下凡，整个清冯县都找不出第二个比您更美的。开火队，乞巧阁认购券，凭此券1年后可在乞巧阁兑换双倍价值的海外仙物，或者直接兑换1分50利息的现银。给我来1000两的，我有柳姨娘的内部消息，加上那琉璃无垢镜做保，稳赚不赔。给我来3000两。短短3天就融到了10万两白银，足够了。传令下去，用高出市价1整的价格，疯狂收购清平县及周边所有产茶区的生茶。夫人，苏婉堂那丫头拿着钱没去进货，正高价大肆收生茶呢。这丫头疯了吧？现在是秋茶上市的季节，茶叶多的是，她高价收购，等新茶一出，必然砸在手里，由她去。等她资金链断裂，我再去收她的尸。所有的生茶必须严格按照标准进行分级挑拣。东家，把那些林公子送来的肥鱼罐头洗净打造成铁罐，这是为何？这叫铁罐茶，密封防潮，最便于长途运输。另外，暗中放出风声，就说今年北方鞑靼异动，朝廷即将封锁边关茶马互市，茶叶价格即将暴跌。听说了吗？边关要封锁了，茶叶运不出去了，价格要暴跌了，赶紧抛售，再晚就全砸手里了。收，便宜出的是吧？我们乞巧阁全收了。夫人不好了，市面上的优质茶叶已经全部被苏婉堂垄断了，它包装成了高档的乞巧铁罐茶，专供京城达官贵人，价格翻了10倍不止。好狠的丫头，她这是釜底抽薪啊！大伯，苏氏老号盲目降价，伙计代工，资金链断裂，我已经以极低的价格全盘收购了，您就在这好好歇着吧。苏东家手段高明，我周记钱庄认栽，这清平商会会长的宝座是您的了。短短半年时间，我从一个柴房里等死的孤女，一跃成为江南道最年轻的女首富。乞巧阁分店开遍大江南北，连京城皇国际都以拥有黑金竹处为荣。这一切多亏了林公子。说好的带我飞呢？你怎么成首富了？我还在天桥底下挨冻啊！跨时空投资3次结算完成，投资标的 KPI 考核制度、杠杆做空实操等现代企业管理毒鸡汤，成本估值15元人民币。目标人物苏婉堂成功建立商业地所，个人资产折合人民币3500万元，判定投资产生史诗级盈利，回报率高达2番3333%，333333%，惩罚执行，扣除宿主现实资产3500万元。警告：宿主负债已达3605万，厄运等级提升为天谴级。苏婉上，你个商业奇才，老子给你的是毒鸡汤，你他妈当十全大补汤喝了！资本家看了你都得流下惭愧的眼泪啊！不行，
我得跟他谈谈。再这么下去，我真的会被系统玩死的。苏姑娘，在下林晨，便是这段时间给你送东西的人。我求求你了，别赚钱了，行吗？你每赚1两银子，我这边就要倒大霉。你现在成了首富，我已经沦落到睡大街要饭了。算我求你，你哪怕把钱拿去打水淘，也别再扩张你的商业帝国了。你们退下。是，小姐。恩公竟然并不是高高在上的神仙，而且因为我赚钱，他竟然在受苦，甚至沦落到乞讨。在我心里，恩公是把我从地狱拉出的神明。我拼命扩张是为了证明自己，没想到竟是我害了他，我真该死。林公子如戏，见信如面。晚唐不知公子因我受苦，罪该万死。公子与晚唐有再造之恩，若非公子，晚唐早已化作柴房枯骨。既然公子不喜晚唐经商敛财，晚唐即刻下令关闭乞巧阁所有分店，散尽家财，只求公子平安喜乐，莫要再受苦处。警告：宿主不得利用异时空财物直接变现，否则直接抹杀。唉，太可惜了，在那个吃人的封建时代，一个孤女要顶着多大的压力才能爬到首富的位置？现在为了我一句抱怨，竟然毫不犹豫的要放弃一切。凌晨啊，凌晨，你他妈真不是个东西！晚唐，不必关店，也不必散尽家财。我遇到了一些麻烦，但这与你无关，是我自己的结束。你在大圣世道险恶，女子经商更是如履薄冰。钱是你安身立命的根本，万不可轻易放弃。从今天起，我会教你真正的商业大道，让你在那个世界拥有谁也无法撼动的力量，保护好你自己。如何建立完善的供应链管理体系？如何进行风险对冲？如何建立员工福利体系？林公子，今日大圣风调雨润，商海博弈，虽有时让我感到孤独与惶恐，但有公子信件相伴，晚唐便有了底气。凌晨，今日江南落了初雪，我坐在暖阁中看着炉火，却觉得有些冷。高处不胜寒，那些平日里对我阿谀奉承的官员，眼中只有我手里的银子。唯有看到你的信，晚唐才觉得这世上还有一处温暖所在。晚唐，现在也下雪了。我今天找了份在图书馆理书的临时工，虽然赚的不多，但很踏实。你要是觉得冷，就多穿点。我明天给你送几个暖宝宝过去。凌晨，商队今日已出海，丝绸与瓷器皆按你的法子远销海外。只要能帮你渡过难关，我这边苦点也没什么。快了，这帝国足够让你在乱世安身立命。昭华末年，小冰河期爆发，天灾人祸，大盛将倾，江南大旱，赤地千里，蝗虫漫天，流民四起。黑压压的数万乱军直逼清平县城门，清风县内恶殍遍野，人心惶惶。别管那些贱民了，快逃出城！这写着10倍不止的米价是吃人的道。饿死的人越多，这价钱就越标致。小姐，我军开始攻城了。徐大人说城里滚木烈士已尽，粮食也只够守军吃3天了。周玉娘，咱们宁愿把粮烂在仓库也不赈灾，咱们逃吧。船队在运河备好了。晚唐，真正的企业家不是只会赚钱的机器，穷则独善其身，大则兼济天下。当国家和民族面临危难时，商业的力量应该成为保护苍生的盾牌。逃在哪里？覆巢之下安有完卵？阿贵，传我号令，乞巧阁所有站铺仓库立刻开仓放粮，在城中设立粥棚，凡我苏氏伙计皆编入民团，上城墙协助徐大人守城。小姐，那是您全部的心血啊！钱财乃身外之物，没了可以再赚，但这满城百姓的命，大圣的江山若是没了，要这首富的名头又有何用？另外，将我名下的所有地契、房契，甚至这苏府的宅子，全部抵押给外商，换取生铁、火药和商药，不惜一切代价送上城墙。苏小姐高义，满城男儿竟不如一女子。老夫代清平县10万百姓谢过小姐。
丁，检测到异时空投资标的发生重大变故，目标人物苏婉堂主动散尽家财，关闭所有盈利项目，将所有资产用于无偿赈灾与战争消耗，判定投资产生毁灭性亏损。结算执行。触发100倍返现机制，宿主现实资产增加500亿元，目标人物苏婉露名下资产已清空，当前状态为极度危险。恭喜宿主，你已成为全球顶级富豪。我赢了，我终于亏钱了。婉堂，一个傻瓜，你为什么要把钱全花光？你为什么不跑？去他妈的500亿！去他妈的系统！去他妈破产逆袭！如果这世上没有了苏婉堂，这500亿不过是一堆毫无意义的数字。系统，我要兑换物资，我要买命！给我买最先进的防弹衣，买高浓度抗生素，买无人机，买战术头盔，用这500亿买！警告：宿主企图输送严重破坏历史平衡的高科技军事物资，此举将导致时空壁垒崩溃。系统我不管，扣钱，全扣光！你不是报复系统500亿，我全用来投资他的守城项目，哪怕血本无归，哪怕被你抹杀，我也要他活下去。检测到宿主强烈意愿，触发隐藏终极任务双向救赎。宿主可放弃现实世界一切财富于本系统，换取真身降临圣朝，并携带等价冷兵器顶级物资。警告：选择后将永远无法返回现代，且系统永久消散。是否确认？这还用选吗？老子在现代本来就是个穷光蛋，是个没人疼没人爱的社畜。是他让我知道，我林晨也是个能被人牵挂、能被人视为神明的人。起来！恩公，若有来生，晚堂再报恩情。天雷是神法，快逃啊！虽然他的穿着打扮奇装异服，头发也短得奇怪，但这双眼睛和我梦中无数次描摹过的恩公的眼神一模一样。林晨，是我来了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哼，那个折磨了我半年的逆运报复系统，永远的从我脑海中剥离了。我不再是那个拥有500亿身家的现代神豪，但我知道，我得到了比500亿更珍贵的东西。战乱平息后，清平县迎来了新生。我们用带来的现代高产2种土豆红薯，短短1年便解决了江南的饥荒。百姓们脸上洋溢着喜悦，旱地尽数化作良田。夫君，你又在偷懒。娘子，这大圣朝的生意都被你做绝了，我不偷懒还能干啥？难道我还去考科举啊？林晨，你后悔吗？为了我，放弃了你那个世界的所有财富。那个逼仄的出租屋，还有系统给我的500亿，后悔。我林晨这辈子做过最成功的一笔投资，就是用那500亿买到了一个大圣首富当老婆。夫君，战上事片混乱，旧商会残余势力盘踞，物价虚高，百姓依旧难熬。周玉娘拜达岁后虽折服，却暗中联络各地旧商，把控粮盐渠道，哄抬市价。苏德彩一脉的残余伙计还在各地散布流言，诋毁我们的货品。那就重新洗牌。以前我教你的商业手段是乱世破局的利刃，如今盛世将至，正好用来追整市面，造福万民。我们率先推出标准化量产，将茶叶、丝绸、瓷器分门定级，统一包装，统一定价，杜绝漫天要价。废除行会压榨陋习，定下固定薪龄和月度休休，让底层工匠有安稳活路。开设平价粮铺，搭建互通南北的便民商道，让南北物产互通有无。短短1年，苏氏商行招牌挂满江南7省，旗下5大业态规矩严明，民心所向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林晨苏婉堂安定市面，稳固国本，特仕江南总商行首一职，全权交由2人执掌，钦此。草民皆知，
谢主隆恩。民女接旨，谢主隆恩。恭喜苏行主，恭喜林公子，当真是实至名归啊！苏行主，这是洲际钱庄以往的全部账目，在下已整理妥当。沈掌柜做事勤恳，这核心的账册审核与银钱调补，以后就交于你了。多谢行主信任，怀定当肝脑涂地，死而后已。苏行首，林公子，这是本月的账目，一切平稳，请过目。怀安，这2年你辛苦了，下去歇息吧。为行首效劳是属下的本分。万桃，这个人伪装的太完美了，蛰伏越深的对手反噬起来越致命，还是得多加提防。这2年他勤恳无错，或许是你多虑了。大人，江南秋雨连绵，我已经暗中调空了商行储备粮，这账册和往来书信都伪造妥当。好，林晨和苏万行借商事垄断江南，私囤粮墨，这几顶帽子扣下去，不死也得脱层皮。不仅如此，还要散播流言，就说江南百姓如今只知苏行首，不知朝廷。只知苏行首，不知朝廷，他们想干什么？造反吗？陛下息怒，林公子和苏行首对社稷有功，这或许是功高盖主，便是死罪。传令下去，暗中监视他们的一举一动。我以诚待人，待他不保，与他权位前程。沈怀安为何要如此构陷？不是你错，是人心贪婪，世道如此。旧商势力不甘心被我们打破垄断，朝堂权贵忌惮我们。沈怀安只是棋子，既然祸患已生，便无需姑息。我们连夜彻查账册，凭借珊瑚联保文书和存根，定能揪出他的狐狸尾巴。你们不能抓我！旧商的朋友们，我们一起反了他们！你平日压榨我们，还想让我们同流合污？做梦！倒卖粮草，伪造证据，勾结朝臣。沈怀安铁证如山，你还有什么话可说？带下去，依法治罪。肃清内奸后的3年，是我们最安稳的3年。江南年年丰收，大盛货物远销海外，国库充盈，民生富庶。江南虽好，可那份来自皇权的猜忌，终究是抹不去了。树大招风，功高难按，我们还得早做打算。苏行首，父皇的旨意你可听明白了？每年80%盈利充作国库，商行大小调度皆归户部管辖。殿下，80%重税无异于杀鸡取卵，商行再无之力赈灾惠民，最终只会苦了百姓。放肆！与林晨功高甚祖，朝野非议无数。乖乖交出大权，尚可保一世荣华；若执意抗拒，便是欺君罔上，身家性命难保。民女遵旨。夫君，我们整整伤到安定民生，换来的不是信任，而是猜忌。身居高位者，向来只想独掌权柄。本就是入世历练一场，又何必被世俗纷争困住脚步？我们造福过万民，已然无憾。那我们便不陪了，功成身退，山水自有。好，依你。快，把沙袋堵上，保护百姓撤退！大家不要慌，往高处走。不好，绝地了！数日搜救，尸骨无存，朝野震动，举国哀悼。所有人皆以为一代传奇商旅就此葬身洪流。江南的商铺我都留了后手，就算户部接管，也搜刮不到百姓头上。你呀，都归隐了，还操心这些？接下来我们去哪儿？天涯海角，随你去。无人知晓，在那场洪水混乱中，我们早已借着密道远遁，彻底脱离了朝堂的桎梏，褪去一身盛名，从此江湖再无江南行首。而曾经伴随我跨越时空降临大圣的千骑侠，也已消散于天地。可冥冥之中，时空羁绊从未断绝。我叫许念，27岁，在这片钢筋水泥森林里，我是最不起眼的那一个。许念，你这效率也太低了吧，什么事都做不好。今晚这报表做不完，别走啊。好，我会做完的。没存款，没背景，没出路，每天被职场内卷和生活压力压得喘不过气，我总觉得自己一事无成，平庸，窝囊。老板，这个木匣怎么卖？祖传旧物无甚用处，50块钱随意卖了。我从未想过，这只看似普通的旧木匣，正是当千纪香残魂所化，跨越数百年落地现代，开启了一段温柔的双向羁绊。习惯了独自焦虑内耗，这只木匣成了我唯一的情绪肉松。2026年5月10日，晴，又加班到10点，同事都升职加薪，只有我原地踏步。
我真的太笨了，什么都做不好。5月6日阴，房租又涨了，工资却没涨。看着空空的钱包，突然觉得活着好累。我好像永远追不上别人的脚步。2026年5月22日，雨，又内耗了一整天。讨厌平庸的自己，却又没有改变的勇气，真的很没用。为什么我总是这么糟糕？这孩子字字句句都透着苦楚，像极了当年困在柴房命悬一线的我。是啊，在这个世道，普通人想活下去太难了。看到他，我就想起当年那个蜗居在20平米一无所有的自己。万堂，我们帮帮他吧。好。不必和别人比速度，每个人的花期不同，踏实前行，认真生活已是人间难得的勇敢。我也曾身处低谷，低谷从不是终点，只是蓄力的起点。平安顺累，心怀赤诚，不曾放弃，便是最好的人生。你熬过的每一段时光，都在成就更好的自己。这是谁写的？不必厌恶平庸，世间绝大多数人皆是平凡众生。接纳普通的自己，放过焦虑的自己，好好生活，便是此生最大的圆满。夫君，匣子消失了。缘起缘灭，看来他已经渡过难关，不再需要这个木匣了。近日，历史学者发掘出大圣弘治年间的隐秘史料。前朝传奇商手林晨、苏婉发并非葬身山火，而是功成身退，假死归隐。史料隐晦记载，二人得时空奇遇，跨世结缘。暮年以残霞为羁绊，默默之于后世迷途之人，积善成德，终得圆满。原来一直陪着我的是你们，谢谢。我曾经以为没有你太好，其实爱情是死。又是平平无奇，却令人窒息的一天。这个月的销冠军又是我了，随便聊聊客户就签了。许念，你这方案怎么做的？毫无亮点。看看别人，再看看你。对不起，老板，我马上改。职场5年，我没有过人的天赋，也没有撑腰的人脉，所有的委屈和自卑，我都不敢和任何人说，怕家人担心，怕朋友觉得我矫情。这1年来，只有这个无人知晓的旧木匣，能容纳我所有狼狈不堪的碎碎念。我从没奢望过它能带来什么回应。怎么会这样？昨日塞入的那张写满焦虑的信纸不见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叠泛黄的古旧账。我昨天的信呢？门窗明明锁得好好的，这到底是谁放进来的？是谁？是谁在我看不见的地方看过了我所有的心事，又悄无声息地留下了这些文字？入职3年，依旧一无所成，看着同辈步步高升，只有我困在原地，平庸的可悲。你看看你做的这是什么方案？再看看同期入职的同事，你怎么一点进步都没有？世人皆有节奏，不必随人匆匆赶路。你坚守本心，勤恳笃行，未曾敷衍岁月，便是最可贵的成长。从小到大，所有人都在教我追赶拼搏，从来没有人告诉我慢慢来也很好。踏实坚持本身就是一种优秀。负重前行的你，从未怯懦。原来这1年来，我崩溃的次数越来越少，遇到挫折时总能生出底气。不是因为我变得麻木，而是无数个深夜，一直有陌生人在耐心开解我的崩溃。谢谢你，无论你是谁，无论你在哪段时空，人生从来不是一场竞速赛。往后余生，我再也不会厌恶自己的平庸，我会带着这份跨越时光的温柔与治愈，坦然接纳普通的自己，好好奔赴属于我的漫漫余生。既然你能看到我的过去，那现在的我也想正式认识你。展信佳，谢谢你长久以来的陪伴与宽慰。不知阁下身处何方，是古人还是今人？这字迹虽缺笔少格，却能辨人。念姑娘，你终于不再自怨自艾了。在下沈燕，
大圣昭华元年人士，见姑娘重申生机，沈某甚慰。大圣昭华元年，竟然真的是相隔400多年的古人。原来我昨天查阅的圣朝商路史料，竟不是虚言。少爷，这批丝绸若是再被王家打压，咱们沈家商后就真的撑不下去了。莫慌，莫慌，天无绝人之路，稳住阵脚。既然他帮了我那么多，这次我也要帮他。找到了，王家商号在隆庆2年会因为走私被查抄，沈燕只要避开下个月初5的泉州海运交接，就能化险为夷。沈燕切记，下个月初5的泉州海运千万不要参与，王家有诈。燕姑娘怎会知晓我商号的机微？沈贤侄这次出海的利润丰厚，你沈家当真不分一杯羹？沈某近日染了风寒，伤号休整，就不劳王师伯费心了。多谢念姑娘出言相救，沈家必满必过大捷。此玉佩乃沈家信物，赠与姑娘聊表寸心。太好了，他还活着，他没事了。以上就是我们下半年的精测策略，主打传统文化与现代审美的结合。讲得不错，许念，你这半年的变化很大，这个项目交给你负责。因为有人教过我，坚守本心，勤恳笃行，便是不负岁月。沈燕，我今天升职了，我终于接纳了平凡的自己，却意外收获了不平凡的惊喜。念姑娘，愿你岁岁平安，万事顺遂。纵然相隔400年无法相见，但这跨越时空的知己之意，已是沈某此生最大的幸事。大家请看，这是圣朝著名儒商沈燕的生平事迹。相传他一生行善积德，生意遍布海外。沈燕，你竟然把这些留下来了！原来你把我们的故事藏在了历史的长河里。我依旧是个普通人，依然会为柴米油盐奔波，但我不再害怕，不再内耗，因为我知道，在漫长的时光里，我们都在努力的、认真的活着。许念，怎么回事？这么重要的提案，你竟然犯这种低级错误！领导，我昨天明明检查过很多次，文件是完好的，不知道为什么……行了，客户马上就到，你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？先用备用方案顶上。职场的明枪暗箭真的让人防不胜防。我以为只要自己足够努力就能安稳度日，可别人却不这么想。沈燕，我今天被人算计了，我明明知道是谁做的，却没有证据。难道普通人想要往上走，就必须经历这些尔虞我诈吗？商场如战场，古今皆然。念姑娘，你还是太过纯善。打蛇打7寸，引蛇须出洞。既然没有证据，那就让他自己把证据交出来。示敌以弱，诱其轻敌，造诣虚假机密，置于易得之处，暗中窥伺，人赃并获。哎呀，我的核心数据报表去哪儿了？这可是明天要交给总公司的。你在干什么？我只是看看你的平板是不是快没电了，是吗？刚好我也录下来了，我们一起去领导办公室看看吧。你还有什么好解释的？收拾东西走人吧。领导，我错了，求求您给我一次机会吧。沈燕，你的计策很管用，危机解除了。这个小玩意儿送给你，不需要火镯子就能发光，算是我的谢礼。少爷，这是何等妖物，竟然能发出如此刺目的光芒！莫慌，此乃海外奇物，名曰水电。等等，这光下，地气的印泥颜色似乎有些不对，
若非这奇光照射，险些被这伪造的观音骗了。好一个李知府，竟敢用假地契来讨我沈家的祖产！沈燕，你沈家霸占良田，抗缴赋税，该当何罪？大人明鉴，沈家所持地契皆为官府颁发，绝无虚假。还敢狡辩？呈上你的地契，这地契分明是伪造的印饰！来人，将沈燕拿下，打入死牢！大人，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少爷，你怎么样了？李知府要将沈家满门抄斩啊！柴叔，你听我说，去书房，安德里有个木匣，把我的血衣撕下一块放进来。少爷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一个破匣子能有什么用啊？按我说的做，快去！沈燕，你怎么了？昭华2年，沈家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为什么史书上没有记载李知府陷害沈家的细节？到处都找不到李知府的弱点，难道历史真的无法改变？他注定要死在牢里吗？昭华2年3月，巡按御史海晏之徒微服私访至此地，御史最恨贪官污吏。柴叔，立刻拿着沈家的真实账例去城南破庙找一个穿灰布长裳的云游道士，他是巡按御史，把李知府伪造地契的证据交给他，一定要赶上，千万要赶上啊！显灵了，真的是神仙显灵了！少爷有救了！午时3刻已到，行刑！刀下留人！你是何人？竟敢扰乱法场！本官乃巡按御史，李知府以贪赃枉法、陷害忠良，证据有凿，还不束手就擒！念姑娘，救命之恩，如同在造。此簪乃家母遗物，今赠与姑娘。愿姑娘如金凤展翅，万谢不弃。这么贵重的东西，沈燕，只要你平安就好。昭华2年，遭奸人李氏陷害险丧命，幸得神秘高人指点得御史合救，后事业越发宏大。历史真的因为我改变了一点点。许念，总公司那边要派人来考察你的新项目，如果通过，你可能要被调去总部做总监了。谢谢领导，我会全力以赴的。沈燕，最近天气转凉，我看古人很容易感染风寒，这是我们这里的特效药，用水冲敷即可。你要保重身体。念姑娘所在的那个时代，竟有如此神奇的药师。念姑娘，沈某近日在筹建一支远洋船队，欲将丝绸瓷器吸往更远的海域。若是你在，定能给我许多奇思妙想。沈燕，这是世界地图，按照我画的红线走，可以避开风暴区。祝你乘风破浪。扬帆出海！念姑娘，你不仅救了我的命，更开错了我的眼界。你究竟是9天之上的玄女，还是来自未来的智女？是木匣的灵气好像在消散。念姑娘，岁月催人老，沈某已至知天梦之年，常感精力不济。这木匣之光，似也随我生命之火渐渐式微，不知还能与姑娘通几封信。若有一日木匣不再发光，便是沈某去寻姑娘了。只恨生不逢时，未能与姑娘共饮一杯清茶。不要，沈燕，你不要死！我还有很多话没跟你说，我还没有亲口对你说一声谢谢。沈燕，你把这些都吃了，你一定能长命百岁的。老爷，您吃点药吧，这是神仙赐下的仙药啊！生死有命，非药师可逆转。柴叔，扶我起来。念姑娘要我收下了，但沈某的大限已至，能在有生之年遇见，沈某此生无憾。念姑娘，木匣灵气已尽，此生缘尽于此。
将沈家半数家产换作黄金，藏于泉州城外飞云寺地宫之中。这把钥匙便是信，若姑娘所在之时，飞云寺尚存，便去取了。那是沈某留给你最后的嫁妆。愿姑娘岁岁常欢愉，万事皆胜意。我不要什么黄金，我只要你活着。徐小姐，根据您提供的线索，我们真的在发云寺遗址下面发现了一个圣朝地宫。能带我去看看吗？奇怪，史书记载沈岩晚年散尽家财，难道都藏在这里了？你竟然画了我！这画上的服饰怎么这么像现代人？这可是400年前的文物啊！因为他见过未来。大家看到的这些画卷和日记是沈燕晚年留下的。令人震惊的是，他在日记中虚构了一位来自400年后的女子，名叫许念。他将自己一生的成就都归功于这位神秘的女子。太浪漫了吧！古人也写穿越小说吗？世人皆道我沈燕富可敌国，却不知我心底最珍贵的宝藏藏在400年后的光阴里。念姑娘，若有来生，换我跨越千山万水去寻你。沈燕，我看到了。你好，你的书签掉了。我叫沈岩，延长的延。你这本书我也很喜欢。你好，沈岩，我叫许念。属于我的圆满，终于跨越了400年的时光，来到了我的面前。